掉屁呀、啊！今天又来到这个南港溪这边，因为掉了标点，所以着了，所以现在就往这边走。啊，北港溪上次有走，算南港溪走蟹啊。观光钓点啊，那看海是水哦，怎样？通常这个看起来很漂亮，都是陷阱，它害你下竿，你会不会咬？海都烂掉了，很多人。超到烂掉了。应该还是有鱼的，看怎么钓。这个通常也不好搞。测好距离，它那个杆杆的还可以跳。但如果下雨，千万别跳，非常危险。下雨宁愿涉水，冷一点没有关系。钓一钓拉到鱼就很热了。这一种的通常都很难搞。这个都一定会有人走，这个阿福，阿福喷出，阿福大便，南港溪，对，阿福被，哦，好粗的石冰哦，对啊，超级粗的石冰，就丢在这里。就是一个标点，不错，这个石头。是我的话，不会掉这里，掉这边，掉上面一点。找地方，这个标点，螃蟹。看到没有咬肚了，我靠，这是五个，
务达成，撤退，走超远的。四五百啊，今天就是这样子啊。这个取得实验用的鱼啊，那这个季节呢，这个南港溪或北港溪的钓况呢就是这样子。花花也好啦，有况不会很好啦。啊，如果天气热一点才会比较好一点，现在冷了。OK， 那带我去做一下测试啊，卷仔到底有没有比丝木鱼刺还要多 ？OK， 拜拜。就这样子啊，因为鱼塞不下去，所以就这样子，然后加点这个姜跟酱油膏 ，OK， 蒸一下啦，开始蒸咯，我们。现在挑一下这个鱼刺啊，看一下到底有多少根。这个是鱼头，那我先从尾巴开始贴哦。看起来尖了，需要再用一个。OK， 好，这个是卷仔的肉啊。对啊，刺一根，放在这里啊。哇，过来！我嘛，不要这样子。过来，过来。喂！别让我了吧。好，这个，这主要的刺，有没有？刺，它这个地方还有刺，肋骨的刺。超级细致。这是它的分支哦。Thank you.
小孩吃到刺到肉中有刺，鳍就不算了，头部也不算。现在把前半身的肉拿起来，好吧，鱼皮去除掉，前半身的肉，这里还有一块肉，哇哦，这个刺很刺。这个刀子切割的关系，头部部分不算，这边这个热锅 ，OK， 我放在这里。我们来看身体，这个部位刺好像比较少，有还是有。这个刺就是一排，还是有啦，隐藏在肉下面一堆。还是很可怕的数量，它吃是分支的。那这种鱼的话，缺点是在这里，中间这一块，它中间这一块就是刺，非常可怕啊！啊，拉出来全部是刺。所以一般人不喜欢吃它，应该也是有原因的。不然其他的肉还 OK 嘞。好，大致上这样子，一只鱼一碗肉，这一碗肉里面可能还有一些小刺没有挑到。OK， 继续挑。
哇，就是这样子啦，超多骨头的，看一下。从上到下看一下，头骨，吱到尾置，所以他的胸鳍跟腹鳍呢，我没有去算，所以我现在来算算看到底有几根。从这边开始算，然后嘞，他这边这个嘞没有包含进去。如果算进去的话，这边有几个？一二三四，然后这一排。56 78 90 11 12 13 14 15 16 17 18 19 20 21 22 23 24 25 26 27 28 29 30 31 32 33 34 35 36 37 38 39 40 41 42 43 44 45 46 47 48 59 50 51 52 53，尾鳍没有算，53根，然后这边是53，这边是112，好，然后再来是头，这里这个翻过我看一下，然后这里1 2 3 4 5 6 7 8 9 10 11 12 13 14 15 16 17 18 19 20 21 22 23 24 24 OK。 好，所以呢，由这边可以看出来，这边哦，它的肉里面的骨头112根，然后这边是53根的那个，就是尾巴那边，然后24根是它的头那边，好，头胸，这个是尾胸，所以加起来总共呢，多少呢？179根。这个跟私募比300多根比起来当然是少，但是当然我还没有包，没有说算到它的这个背鳍的一些胸鳍的支出来的骨头。所以可能他有200根以上，200根的骨头，好，所以呢，他也算是刺很多的鱼啊。OK， 然后这个肉到时候拿给那个猫吃啊，哦，或做饵料，不要浪费。OK， 那今天的小测试呢，就到此结束啦，那我们下回再见啦，拜拜。